人生谁无年少时，时光给我们最慷慨的馈赠就是青春。青春是山青花欲燃的生命绽放，是秀面芙蓉一笑开的欢快和浪漫，是千古风流今在此的自信昂然，是扶摇直上九万里的铿锵力量，是一生大笑能几回的豪迈和奔放。在青春的行走中，我欲穿花寻路，虽然也会遇到困难和迷茫，但这也正铸成了成长的模样，让每一天都创造出更崭新的我们。